和周迅合作之后，今日两个人也一起参加了品牌的时装盛典。可以发现王一博真的是越来越成熟了，当场盛典被拍的生图很少，但是小小的物料粉丝们也心满意足了。盛典当天的王一博简直就是优雅华贵酷炫集一身啊！王一博今天穿的也非常华贵，但没有穿金带银的庸俗感，全身都是低调的黑色小西装衬的王一博身材结实高大，高贵的点还是在黑丝绒的裤子上，阔腿的设计让王一博走路带风，他站在红色的灯光下看不清脸，但是身材真的跟人形立牌一样，很纸片人的状态，腿和身材的比例刚刚好，在独特灯光下更像是一个艺术品。王一博的竞拍就非常港风了，他给人的感觉真的是贵族气质，有可能是他冰块脸的原因，感觉和周迅拍完那种神秘莫测的造型之后，神秘感在王一博身上也有所体现。可以看到王一博当天的状态非常好，五官都非常精致，脸部线条很明显，干净利落，一点水肿都没有。从王一博在晚宴中就可以看到他优雅的气质，不过他的头发还是有点太塌了，倒是他的颅顶有点平，所以从这角度上脸就显得有点大了。但是王一博的鼻子成为了亮点，他的鼻子是五官里面最精致的地方了，这么远都能看到他真的很高，而且鼻翼根本就不大。而说他优雅的气质，就是工作人员给他弄东西的时候，他眼神的那种平淡和不动声色的感觉，让人觉得他肯定就是经常出席这种场合，那种云淡风轻式的优雅，真的很多人都是学不来的。在大庭拍照的时候，王一博的裤子其实还引发了大家的笑点，因为他的裤子太阔腿了，他小小的走一步都给人感觉要随地劈叉。不少粉丝还 P 了王一博的表情包，不过王一博这个生图真的挺绝的，阔腿裤不仅仅显腿长，更显得王一博的大腿线条更加优美，但是这个侧面可以看出王一博有点驼背，别小看这种体态问题，可是很影响明星的气质形象的。这虽然不小心拍糊了，但是有种拍立得的感觉，王一博在大庭拍照的时候已经得心应手了，各种姿势和表情都掌握得很好，终于看到酷盖的迷之微笑了。侧脸虽然觉得王一博的眼睛眯在了一起，但是给人一种很慵懒的感觉。其实这场活动王一博真的很完美了，但是唯独缺少一样东西，那就是女伴。王一博在这场生图中给人的感觉就是豪门贵族公子，所以就缺少一个很 A 的女伴在旁边，如果再和周迅两个人同框，必然成为全场的焦点，甚至是热搜预警也不为过。但不知道王一博是否也存在吃角度的问题，在某些角度中王一博就略显呆萌了，酷盖的气质就减弱了不少。可以看到这里王一博在发呆，表情不端着的时候，颜值也没那么惊艳了，看来明星还是挺累的。参加活动360度都要无死角才是一个合格的活动。王一博在10月22日晚上的时候参加了最新一期《天天向上》的录制，而且这一期节目还邀请了潘玮柏作为嘉宾，网友们很长时间没有看到潘玮柏出现在《天天向上》的舞台上吧，而且除了潘玮柏之外，这一期还有薇娅的到来，作为国内最著名的女主播，她的带货能力我们都是有目共睹的。这一次她再次来到《天天向上》的舞台，不知道带给大家什么样的宝物呢？除了潘玮柏之外，大家的关注点依然还是在王一博的身上。在录制的当天晚上，他们一起卖货，而且王一博柜台上的东西早早的就卖空了。据粉丝爆料，有人想要买他手里的标签，最后也被他给拒绝了。由此可见，王一博的人气真的是非常高的，而且粉丝们对王一博的爱从来没有减少。根据现场的粉丝爆料，在拍摄的现场，王一博不停地咳嗽，因为到了冬天，王一博身体的抵抗力就开始下降了，经常生病，而且也经常咳嗽。在前段时间他参加直播活动的时候，身体还出现了过敏现象，而且在刚刚播出的《天天向上》里，他在舞台上也吃起了龙角散。看到他不停咳嗽的模样，很多粉丝都特别心疼他，不过他依然坚持在公司的第一线，从来没有因为自己的个人原因而缺席过，就算是身体不适，他也依然坚持到录制结束。而且这一次在现场，他也穿上自己的私服，虽然衣品和以往相比变成了王大爷，但是他怎么舒服怎么来，网友们就喜欢这种直爽不做作的他，可以在舞台上尽情的放飞自我，没有偶像包袱。不过在结束天天向上的录制之后，他没有休息过1分钟，而是直奔机场回到剧组拍戏。最近一段时间，他除了录制综艺活动以外，还要回到剧组拍摄《风起洛阳》。现在冬天已经到了，王一博的工作行程并没有因此而减少分毫，所以大家希望他在公司的同时可以注意身体健康。和往常一样，昨晚王一博结束了天天向上的录制后，直接赶往机场飞回杭州，又是到今天凌晨才顺利抵达的。看天气预告，杭州最近一直在降温，都到10度以下了，希望小布在拍戏的同时
一定要注意保暖，多喝热水养养胃。这个公司在内地娱乐圈中非常有名气，但是说实话，这家公司中真正算得上当红一线的艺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王一博。王一博和其他艺人之间的差距可以用鸿沟来形容，无论是人气还是吸金能力。说句有些夸张的话，王一博算是这家公司的半壁江山了。像王一博这种咖位的艺人，足够把一个并不出色的娱乐公司带起来了。当然了，乐华本身也很优秀，这家公司的老板杜华在娱乐圈中也是非常有名望的。他是一个可以独自上杂志封面，是可以上节目当评委嘉宾的存在。但这样的人现在却一直跟在王一博身边。王一博拍戏他陪着，王一博做公益他也陪着，他为什么这样做呢？正常来说，一个大牌艺人的大经纪人的确是会跟组拍戏的，跟着艺人来处理一些事情，但是这已经算是比较难得了。为什么王一博能让身为老板的杜华看起来和个助理一样呢？或许是因为王一博是这个公司最大的摇钱树吧。如今的王一博也不需要乐华给他什么资源了，都是资源主动找王一博的，王一博完全可以自立门户。所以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杜华要看着他，怕他会脱离公司吗？近日有网友爆料，乐华的内部和外部都遭受了一些攻击，这使得公司被重创，所以杜华把信得过的员工和经营人员调给了王一博，只为了给王一博的发展铺路，怕他后续出问题。如今守住了王一博，就相当于守住了半壁江山。不过如果这个爆料是真的，那不得不说乐华是真的不允许王一博有闪失啊。身为顶流，王一博的价值肯定是以亿为单位的，乐华的其他艺人加起来或许都没有他的价值高吧。王一博的代言拿到手软，他的代言后宫团却一片和谐，不仅互相调侃，还互相推介，俨然一副的友好氛围。试问娱乐圈中哪位艺人的代言这般好笑又和谐？估计也只有王一博一家吧。王一博的代言后宫团的联谊交际花，当仁不让的就是来一份，没有他的出现，恐怕真没有这份史无前例的代言后宫天团了。来一份作为活跃小能手，把自家品牌营销做成了王一博的后宫聚餐必备品，每次活动都有他的身影，最会搞气氛，也最善于推销自己。他带头联动其他一博代言的品牌，才有今天令粉丝捧腹的场景吧。首先联谊会第一幕，欢迎新朋友 SKG 的加入，小礼物走一波，必然是联动宣传搞好关系哦。最近 SKG 颈部按摩仪讨好各位后宫，纷纷送上自家贺礼，引来做精小一的各种刁难，着实让人看得捧腹大笑。看看这卖力宣传的身影，真是夸了人家又宣传了自己，顺带着介绍了一下新朋友。这波操作果然有一手，难怪后宫数你最圆滑。初来乍到的 SKG 响应来一份贵人的要求，为后宫佳丽纷纷送上贺礼，顺带着借此融入后宫代言天团，真是戏份好多的节奏。跟着后宫团混就是免费联谊做宣传，试问王一博他知道吗？真是代言人在外忙成狗，后宫在内乐成花，代言后宫队伍越来越强大，团结一致对外爬了钱啊！只想说记得给王一博加鸡腿哈。孩子在外拍戏挺辛苦，完还听说羽绒服破了洞，不知道你们为何不在线艾特一下耐克，再给孩子加件新衣服呢？联谊第二幕，薯片配啤酒，他俩关系真是暧昧的很呢。来一份赶紧去干架啊！燕京啤酒小巴居然跟上好家薯片搞联谊喽！这个小巴深得一娃子真传，果然到处拈花惹草，果然被他搞到了薯片，这两家联动起来，真是好戏看喽！不知道来一份会不会去干架呢？拭目以待呗。联谊会第三幕，重头戏小米手机登场了，这个大 boss 一出场就是来搞事情的。红米总裁卢伟斌会见了杜华，更是放出口风，准备一个大的惊喜。粉丝看到杜华，自然知道什么情况了，肯定是王一博喽。